叶安，今天我来介绍这一双我跟 Birdscape 的联名。这一双呢是尖头的高跟凉鞋，那它一样有四个颜色。我现在穿的呢这一双就是白色的，上面纹路呢它是有压动物纹，但它是那种比较低调的动物纹。蛮特别的呢是它前面有个交叉，然后后面呢这种也是绕后面脖子的交叉系带，穿起来呢会让你的脚背的线条一定会很好。它这一双呢它很重要的还有个很特别的设计，就是它的这个后跟的部分，那乍看它其实看起来是细跟，那它这边做这种细窄的长方形的跟，所以它在走的时候呢它其实是非常稳的，穿久了呢也不会就是很像会不稳啊，然后会很酸不好走。那我现在穿的这双呢就是黑色的尖头，这双我觉得呢它就是可以搭上这样子比较贴身的牛仔裤，搭配它的这个线条的曲线，穿起来就会比较再性感欧美一点。像我现在穿的这双呢就是也是有点动物压纹的这种裸色的高跟鞋，然后它穿起来的感觉呢就是会比较整体上知性一点，比较更细致一点，那可以搭配我们的这个包包，正品包包。像这个橘色它本身就是蛮亮眼的颜色，所以它很适合夏天，那上面呢就可以搭配就是那种丹宁的元素来衬托出它的这个橘色，会让你的脚会很显白，而且会很有这种夏天的穿搭感觉。我们这次的联名鞋呢都是限量，然后包包也是限量哦，所以要喜欢的赶快